飞机在空中飞到一半没油了，你知道会发生什么吗？是像汽车一样在附近找个停机场快点加个油，还是瞬间没了动力一头栽下去？看完本期视频中的案例，你可能会对这个问题有了新的认识。小侃科普室和你聊你想知道的奇葩事。今天小侃想和大家说说加拿大143号航班的空难事件。没错，我们刚刚提出的那个问题并不是在电影片段中才会出现的场景，而是曾经发生在加拿大航空史上的真实案件。1983年7月23号，加拿大143号航班即将从加拿大首都渥太华飞往加拿大阿尔伯塔省省会埃德蒙顿。飞机上一共载有乘客64名和8位机组成员，机长是鲍勃·皮尔森，飞行时间已经超过了15000小时。副机长莫里森·肯德尔的飞行时间也超过了7000小时。只不过这架波音767还是一架新机，总的飞行时间还没有超过150小时，所以两位经验十分丰富的驾驶老手也处在和新机的磨合阶段。飞机起飞后，最开始的一切都很正常，平稳的飞行在10000米高空中，甚至机长还和副机长讨论起了这架新机。但是飞到一半路程时，飞机上的燃油压力警报突然响起来，竟然显示飞机的油量已经不足，这是从来没有过的事情。机长也十分震惊，空中可没有加油站，于是机长决定在就近的温尼伯机场紧急降落。然而可怕的事情发生了，两个飞机引擎因为燃油不够，竟然陆续熄火了。引擎动力不足导致驾驶舱内的计算机等电子设备也都全部关机了，整个飞机没电没油，失去了动力，甚至在航空中心的雷达上也消失不见了。那么这样一个仿佛无头苍蝇一样失去了动力的飞机，最终能否安全着陆呢？你知道飞机在飞行途中没油没电会发生什么吗？众所周知，飞机引擎是整个飞机发动机的核心部分，也是飞机飞行的主要动力。一旦引擎在飞行途中熄火，那整个飞机基本上就会呈现一种滑行的姿势俯冲下来。1983年加拿大航空143号航班就是处在了这样一个飞行没油、引擎灭火的危险局面。而此时它距离最近的温尼伯机场还有104公里，飞机正在急速下降。这个时候去机场紧急降落显然不可能实现了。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副机长突然想起在这附近有一个已经废弃了的空军基地，于是通知塔台，塔台给出了一个大致方位。机长按照这个大致方位用肉眼观察地面，最终找到了这个地方。但是当时飞机滑翔的速度太快，而且飞机所处的位置又太高，如果按照这个速度，飞机一定会刹不住车冲出去，那结果只怕也是机毁人亡。也许是命运之神眷顾，这位机长在早年的时候开过滑翔机，依据他的经验判断，他当机立断选择采用侧滑的方式，这样可以控制飞机的高度，等到飞机快要着陆的时候再进行转正。可是祸不单行，副机长知道这里有个基地，却不知道这个基地早就被改成了赛车跑道。而更不巧的是，这天正好是周六，刚好有一场赛车比赛在这里举行。虽然比赛已经结束，但是还有不少人围在一起聊天祝贺。由于飞机的引擎熄火，发动机没有一点声音，而飞机又不像汽车那样可以按喇叭，所以这些人并没有意识到马上会有一架飞机在这里降落。甚至飞机在靠近时，跑道上还有2个小孩在骑自行车。那么飞机最终能不能安全迫降呢？一架在飞行途中没了油的飞机，你知道会怎样吗？加拿大航空143号航班最终以滑翔的姿态降落到了一个废弃的军用基地，但由于惯性的作用，飞机即便是降落在了跑道上，但是仍然以非常快的速度在滑行，甚至主起落架轮胎当时就破了。如果不能及时停下，最终的结果可能还是不容乐观。机长使劲的踩刹车，轮胎都踩爆了2个，最终飞机的机头坠地，机身蹭到了跑道上的铁栏杆，好在是稳稳的停住了。直到这时，机长和副机长才惊魂落定。最终飞机上的61名乘客和8名机组人员全部生还，虽然还有10名乘客受了伤，但是和生命比起来，这些都微不足道了。据说之后人们再次模拟同样情况下的飞机事故，结果都是无人生还。可以说这架飞机与死神擦肩而过。按道理来说，像是中途没油的事件实在是不应该发生。于是航空公司马上对事故原因展开了调查。原来飞机起飞的前一天，检修员就发现了这架波音新机的液晶燃料显示器有问题，需要拉出来一个断路器就可以解决。结果中途被人打断，他就忘记了这回事情。后来的工作人员给添加燃料时发现了显示器有问题，于是就使用了人工计算，本来也是问题不大，可是谁知道这批波音新机的计算单位是公斤，与加拿大航空一直使用的英制计算完全不同，所以本该有2万多公斤的燃料只加到了9000多斤，足足少了1半多，这才险些酿成大祸。不过好在最终的结果有惊无险，这也是世界空难史上为数不多的全员生还的例子。因为这架飞机在天上滑行了17分钟，滑翔距离是当时
是民航机滑行记录中最长的，所以加拿大人都戏称这架飞机和这趟班机是基米尼滑翔机。后来它被送去进行了全面修理，并重新在加拿大航空继续服役了25年。而这次惊险的事迹也被人们改编成了电影和纪录片。看到这里，不知道你对这次有惊无险的空难事件有什么特别的看法呢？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与小侃一起探讨。